哎，那我觉得现场怎么气氛有点怪怪的？哎，是不是有一些奇怪的人？哎，后面那边哎，怎么会？哎，哎呦！哎，不，大哥，哎，所以这次我也很开心，在追梦者跟阿全庆芳跟阿全之间的一个关系，但是只是没有把小孩看好被绑架，全部的试音都起因从这里。是，其实贾静雯在戏里面，她拍戏最大的风格就是都不会把小孩看好啊。从生与恶到现在，追梦者她永远都没有把小孩看好，好奇怪，她被定型了。但我本人把小孩看得非常。当然，现实世界安全快乐比较重要。哎，那我觉得现场怎么气氛有点怪怪的？哎，是不是有一些奇怪的人？哎，后面那边哎，怎么会？哎，哎呦！追梦者啦！追梦者上过大无讲笑。哇，是啥物情形啊？我已经徛到你的地盘啦！我看你有啦，你遮大场，我哪会看你无啦？丢搞嘞啦！你来吼，是来给你恭喜的啦！啊，原来是来给我们恭喜的啦！哎呦，演得那么烂，啊不，演得那么好。有被吓到吗？应该还好吧。在戏里面，你还要演很青春的这个状态，大概10几岁的状态啊，容易吗？啊，蛮容易的啊，看不出来吗？我们这么多青春的。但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演过探监的戏？没有哈，在过去的30几年的历程里面，那没有到30几年。28会不会了解？不会，怎么样？有你们几位这个资深艺人在，整个戏的这个气氛就是不一样，真的。还有郭子乾啊、陆一龙啊，啊。对啊，资深主持人真的是很厉害。对，我们3个哎，别推啊，我们3个都老朋友，对，旁边都是小鲜肉。好，我那时候拍的时候还吃到槟榔王，吃到槟榔王会怎样？会怎样？会昏厥吗？这超夸张，因为我在他旁边，我吓死了。我原本很热，突然变得很冷，然后他全身都湿的哦。因为我们在车上，大概我就回头滑个手机起来，看到他，我吓傻了。我想他刚刚去玩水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全身冒汗，大爆汗这样子，哇，真的很辛苦。追梦者倒数3秒，3、2、1，请启动。好，请各位演员，我们再拍一组有在跑秒数的照片哈。立恒，我 check 过了，不愧是公关组的，很认真。